以掌声给我们的振隆。振隆，振隆。你一踏上去，其实就没有回头路了嘛。王伟良，做错了一辈子，终于做对一件事。农历七月的前夕哈，我们所有的艺人都会集中在一个地方，祈求好兄弟啊保佑我们哈，这一个月平平安安啊，我们跑台顺顺利利。回来啊，就是跟歌台的朋友聚聚会啊，聊聊天，就好像我们歌台艺人的一个过年这样子。坚持要来这边拜拜，祈求顺顺利利的、平平安安的度过整个月。参与今年七月歌台演出的艺人都出席了这个独具本土特色的祭祀活动，其中有不少还是年轻人，包括黄振隆和王伟良。不只是一个拜拜的一个，就是一个晚上，也是一个让歌台团聚的一个晚上。除了拜，他们还会买很多金银子来烧的，就是代表他们的一点心意。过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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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每逢农历七月，向来平静的社区因为喧闹的歌台而沸腾了起来。在台上落力表演的黄振隆和王伟良早已在五光十色的聚光灯下磨练多年，欢呼和掌声是他们在台上的动力，而在台下即使少了喧闹喝彩，他们的人生依然丰富精彩。哇，这首歌真的是厉害，叫做安静，然后那个咚咚像就走了，好像不怎么安静。黄振隆和王伟良多年来都是合作伙伴，他们曾经是歌台拍档、舞狮团团友，也是中学校友。年少轻狂的两人在学校就因为捣蛋闹事而出了名。好笨的。16年前的盲粉跟现在的盲粉差别很大，一个天一个地。其实我们一进来的时候就有点吓到。对，全部都改了，连我们玩最喜欢的游戏 Dota 的那个 area 也被拆掉了。我们就是在这个卡巴创造了一个创举，很厉害的一件事情。对，就是把那个，我记得是一个 BE teacher 单刀车啊，你要把名字讲出来，Mr. 单刀车的车，对，他有拉 handbrake 啦，然后不知道为什么没有用啊那个 handbrake， 我们就整辆车这样从这边一整条这样推，对，慢慢推，慢慢推到外面的那个大马路上面去，哎，对，慢慢的推，造成一点点的阻塞啦。这对好朋友在学校频频惹是生非，经常受到处罚，同时被冠上坏学生的称号。然而两人离校后各自面对的却是不一样的人生际遇。冠军得主黄振隆，恭喜歌台生涯起落无常，
参加歌台新力量这个节目改变了我、啊、我觉得我今天不算什么成就，但是至少是比以前好很多。我从15岁就开始工作，从快餐开始啊，做过家楼下那种妈妈 shop， 做过 delivery pet shop， 有帮人家卖猪肉。其实你叫我切肉我也不会，但是我就帮忙收拾一下，然后多少钱就跟他收钱，这种放在纸袋。以前我是舞狮醒狮团的，然后醒狮团的那个老板就开始做歌台，然后去 KTV 唱歌，他就突然讲，哎，你唱歌不错哎，你要不要试试看来唱歌台？他总共叫了我差不多一年多，我都跟他讲我不要，我不敢。然后有一天我就看到伟良，我就跟伟良讲，不然你就去唱，你唱我一定唱。隔了2天，他就真的上台唱歌。然后我就觉得，哎呀，惨了。没有办法，我也上去试试看吧。你一踏上去，其实就没有回头路了嘛。大家好。我非常的纠结，但是我觉得，哎呀，敢敢啊，就上一次试试看，不可以就算了。然后我上去的时候，哇，那些掌声其实给我非常大的推动力。整个环境都不一样。学校让你最想念什么？学校让我最想念就是睡觉。哇，你看现在课室的环境这么好，为什么我们以前没有好好读书？哎，你坐下去你就应该了解问题。我一走进来我就打哈欠了。你看啊，很奇怪的是在家里面晚上一直睡不着了，早上来的时候啊，突然间椅子坐下，风扇开一下，书本拿出来就开始晕。开始晕。叛逆不羁只是当时伟良掩饰内心不安的伪装，故作坚强的外表是他谋生的一层保护色。13岁的时候我就辍学，就不读了，然后妈妈也拿我没有办法，然后你也没有脸说跟妈妈要钱，出去外面就随便找了一份工作，就是洗车，做过一大堆事情，做过，我卖过甘蔗水，我在巴沙马拉卖过 ice cream， 我做过，就是 outdoor sales， 我做过装修，做过买卖车，做了好多，还做过日本餐厅 ，irashimase， 这种我也做过啊，对。很小的时候父母就离异，我完全不懂事，我长大就是看着一个妈妈的，妈妈很辛苦啊，对。这个是我唯一觉得我对你不满的地方，妈妈很辛苦。几年前有吃过一次饭，现在就没接触，完全没有接触。几年前的那次碰面很陌生，就好像两个很不熟的人在装熟，真的是那种你知道他是你爸爸，但是你没有那个感觉。父亲缺席的伤口也渐渐地被歌唱抚平了。我当时在买卖车，我就想当个歌手，然后唱歌给大家听，这个是我小时候想要做的。机缘巧合，他和振隆同时被歌台台主相中，居然踏上了人生的第一个舞台。伟良抓紧机会实现了梦想。当上歌台艺人后，伟良把全副精神投注在唱歌。
他还跟振隆成立了碰头组合，一起出击。这个碰头组合合作了就那一年多，很难跟他什么表演，因为他的音域很高，然后我 match 不到，就是两个人在一起表演，但是是散的，是一盘散沙这样子。我每次都是避免跟他一起唱，因为他讲他唱不过我啊，所以就避免一起同台的。刚开始可能新鲜，比较多人用，然后就慢慢的变成一个礼拜一台或者是两台。一些大哥大姐他们也是很开玩笑的说啦，王伟良你唱不红了，不要浪费时间。我和Desmond两个人走在 Serangoon 的那条路，两个人就很奇怪，突然之间两个人都没有讲话，然后我们也不知道为什么，我们就一直走。我都跟Desmond讲说我不要玩了，可能这一行真的不适合我。我唱歌台不顺遂的那一条路，我以为我下车，我的演艺的巴士到这站，我就得下车去回到现实。但是怎么知道两岛的巴士加过，我又上了另外两巴士。因为孩子不坏，我去参加了梁志强的试镜，那个时候就不了了之了。另外一年 Boys to Men 我就再试一下啦，然后梁导跟我说我是第一个角色被 confirm 的，对，嗯，Lobang King YouTube Twitter The Intelligent Report 是帮你。自从拍了电影后，伟良体验了当一名好演员所给予他的人生价值。只有黑跟金，外面的人都在认同你的工作，谢谢你为我们做的这部电影，谢谢罗邦听演得很好，听到这种话真的很安慰，真的觉得哇，做错了一辈子，终于做对一件事。伟良成功的转换跑道，而振隆依然以唱歌为生。热烈掌声给我们的振隆。嗨，你好。你好。大家好。Hello。你好，你好，你好，大家。我们的粉丝，你们是喜欢他帅？振隆成为职业歌手之后，还从歌台跨界到夜店和赌场，表演舞台也越来越多。那时候第一次唱赌场，他们点单是用纸巾的，就写在上面。我收了这么多 tissue paper， 我没有一首会唱。那时候是我第一天唱赌场。我要这样继续下去，因为那个 contract 是6个月，我要怎么唱6个月啊？我天天都要唱，哇，这么多底修，我这么没有一首会啊！我那时候真的觉得我死了算了。我一坐在德式上面，我这样看，嗯，很挫败，就是啊，我要怎么办？我明天又要去同样的地方，面对同样的人，我到底要怎么样把他最快的时间把这么多歌练好，真的是完全是不知道自己要怎么办的。大概有20多到30台，没有仔细去算，但是是比去年多。谢谢 thank you， 谢谢你们的鼓励掌声。谢谢。我其实还挺享受观众的掌声，我觉得自己喜欢的东西就是希望可以跟大家分享。掌声鼓励鼓励我们的王振隆。为了掌声，振隆不管面对多大的挫折和打击，始终没放弃过歌唱。
他不断努力的自我提升，一心想扩大歌台以外的歌唱事业。我的目标是可以站在越大的舞台越好，虽然我还是很喜欢歌台，所以我才慢慢的觉得，哎，如果要进步的快的话，我觉得应该要去多一点比赛。振隆向目标迈进，到处参加歌唱比赛。2015年，他在歌台新力量比赛中勇夺冠军。冠军得主黄振隆。参加歌台新力量，找回自己喜欢唱歌的那种感觉，找回自己喜欢唱歌那种动力，当然让我也进入了电视台，然后也让更多人认识我。最后一位黄振隆。2017年，振隆又在红星大奖获得最受欢迎男艺人奖。我妈问我，哎，你会不会得奖啊？不会啦，开玩笑，神经病，哪里可能？我真的是吓傻了。哦，经纪人说，不管有没有拿奖，都要回家想感想。我哪里敢想？刚开始进就是 MediaCorp， 我觉得，哇，我完全不敢想。其实当下伟良坐在我旁边。你要来跟我抢饭碗啊？什么抢饭碗？命运的安排让这两位好兄弟又再次交集。这个人啊，讲话总是带刺。跟 Desmond 一起主持一个综艺节目的时候，我想说有的玩。原来那个药材是淡淡的。总之就是默契，我们了解彼此要的是什么。蒸碗腰子面，开碗子面，开碗子面。两个朋友在哈拉，就在做一些自己平时我跟他都会做的一些事情啊。之前我们在唱歌台的时候，几乎我们天天都是黏在一起的。我跟 Desmond 的一个感情啊 ，relationship 啊，是好像情侣一样，分分合合，对。在学校之后，然后我们就分开，舞狮之后就在一起，唱歌的时候分开，然后最后又合在一起，然后最后他签了 events company， 我去拍了戏又分开，回到 MediaCorp， 我们又在一起主持，所以我觉得可能上辈子我们是情人了。两个人都经历过生活中的起落浮沉，感受到人情冷暖，这些历练让他们成长，同时也领悟到当公众人物必须要有关怀社会的责任。Morning, brother. Hello, 伟良。凯峰就是这个癌症病患的小孩子，第一次看到他的时候是大八窑的一个歌台上面，想要学舞狮。而且他看了你的电影之后，他觉得你是那个启发他的人。我进不去。在当我下去教他舞狮的时候，我以为是我帮他圆了个梦，但是他给我上了一堂很宝贵的一课。他现在成了我的朋友啊，我叫他 bro， 我的 brother。对，我觉得我应该要送你份礼物，但是带着我们两个人的态度。这样这几天都做了什么？跟我分享一下。每天都石头啊？他的那个石头上面就有凯峰他的名字，这个是他专用的。我有和凯峰说过了，我说我知道你这样一路走来真的不容易，伟良的道路也没有很顺利，所以我们两个人可以互相扶持，一起走完这个路。坚持不只是鼓励的字眼，它是一种态度，带着这个态度我们一起，不管多远，长也好短也好，一起。
my table is outside general office. 在社会磕磕碰碰那么多年，尝尽了人生的酸甜苦辣。曾经被标榜为坏学生的他们，今天在母校与学弟们分享他们离校后的人生感悟。I can't advise you all with study because my time here I didn't really study well. Yeah, I guess we both didn't really study well, but it's very good to see you all are like working pretty hard. Yeah, working hard, putting in effort. But this is what I missed out. What I learned outside the society is like.The mutual respect. Being respectful is very important. Like showing love is very important. Okay, it's okay. Yeah. It's okay to be don't have plans because when I'm. 今年七月，歌台振隆和伟良又再次同台表演。歌台生涯五味杂陈，却也丰富了他们的人生历练。两人再也离不开这个孕育他们的舞台了。我不会不唱歌台。我喜欢那种近距离的接触，我喜欢听到现场给我的掌声跟笑声。歌台它已经变成一个文化，我觉得是一个很酷很厉害的东西。我就是我，我觉得在台上做自己，把自己比较好玩的一面给大家看，也不要去想我自己是帅哥还是丑男还是怎么样，但是至少把最真诚的自己给大家看就可以了。歌台其实拿掉我人生当中最轻狂的时候，最有梦想、最想奋斗的那一个疤，见识社会、世面、接触人，让我知道我的梦想在哪里。下载 Toggle App 免费观赏更多精彩节目。